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传凯。今天呢，来看看我以前的那个老式点播机，种黄豆的播种机，来看一看它能不能用了。如果是能用，我就想修修它，继续用，因为毕竟用自己的东西比较省钱嘛。如果说它要是损毁的太严重了，我就不用它了，因为没有修的价值了。现在我主要担心就是。链子会不会生锈？还有就是，它的那个肥箱和籽箱会不会烂掉、烂坏？下面我来看一看，到底有没有用的价值了。如果要是有，咱们就把它修上；如果没有的话，它只能卖废铁了。就是这台播种机。看一下名牌啊，是2010年出厂的，2010年出厂的点播机，到现在已经9个年头了。已经对它不抱太大的希望了，就是看一看它到底能不能用。链条没有生锈。刚才大概瞅了一下子，朋友们也看到了，链条基本上是没有问题，各个轴承也都能用。现在就是我最担心的肥箱和籽箱能不能烂掉。如果它没有烂掉，我就将继续修复它；如果烂得太狠，我就得考虑一下子了。咱们现在打开肥箱看一看，这里没有问题，这是籽箱。我操！这已经烂透了。这已经不行了，这掉渣了，还有这里，看，全部已经都完了，不行了。看看，大家看看这里，看看第二个，看看这个怎么样？这个要比那个强一些，这个起码没有烂掉。也是锈的不能再锈了。哦，这里也坏了，看到了吗？这里也漏。刚才我们已经看到了，这个点播机其他的东西都还可以，修一修都可以用。现在就是这个肥箱烂的比较厉害，因为化肥本身它就有那个腐蚀性，每年如果不清理及时保养好的话，它会烂得很快。本期视频就到这儿吧，感谢大家观看，谢谢大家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